大家好，欢迎来到声乐实验室。今天呢，我们就来讲一讲如何利用咳嗽，帮大家找到最佳的跳音状态。首先呢，我们要去找一下咳嗽最真实的一个状态，大家可以去尝试真的去咳嗽一下。那么在咳嗽的同时呢，用双手去感受一下我们在咳嗽时呢，我们的腹部以及我们的腰部会产生怎样的变化。咳嗽呢，其实就是我们人类身体本身的一种保护反射，为了把寒气排出体外，通过肌肉收缩而产生的气息压力。大家可以跟着我来一起感受一下。好的，我们现在开始真的去找咳嗽的感觉。首先是好，大家在咳嗽的时候会发现，我们腹部的肌肉以及我们的腰部的肌肉会出现一个往回急速收缩的一个变化。那么我们咳得越快，肌肉收缩的速度会越快。那么在收缩的过程中呢，就会迫使我们的气息迅速的流出我们的体外。那么我们在歌唱的时候呢，咳嗽的状态其实是最接近跳音的状态的。好的，大家就要记住了，我们咳嗽的位置在哪里，我们跳音的位置就跳到哪里。也就是说，我们跳音演唱的时候，我们肌肉的变化和咳嗽几近相同。好的，跳音练习呢，就是利用肌肉的一个快速收缩去改变气息的流速，从而得到的一种跳音的效果。好的，接下来呢，老师为大家设计了一个跳音的练声曲，希望能够快速的帮大家找到最好的跳音状态。首先，大家跟我一起来到钢琴旁边，我们先了解这条练声曲的唱谱。它的唱法是哆嗦嗦嗦嗦嗦咪哆。好的，我来说一下我们这条练声曲的一个练习要求。首先，大家要记住了，第一点，要先利用咳嗽的状态去找到我们的跳音的这个位置，这个着力点，然后把它记忆下来，反复的进行跳动。首先，我们先找好，我们知道了，在我们这个肚脐以下这个位置。好，我们记住这一点以后，也就是我们第二个要求点了，把我们的元音灌进我们的练声曲当中，然后对照每一个发音。好，我们唱出来的就是好，我再说我们的第三个要求，大家刚才已经听到我的示范了，呜和啊之间是连音，这两个音之间不跳，再听好，也就是说从呜和啊之间是不可以把气息跳动起来，唱的是连音，为的是什么呢？让大家在深吸一口气的时候，先去感受，把气息流出去，再开始跳音。好的，呜口音呢，可以去推动开我们整个啊口音的跳音演唱。后面的每一个音就比较简单了，我们对照把它放进去就 OK 了。整个一条练声曲呢，难度并不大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去演唱。好的，我们再说一下我们练声曲的最后一个要求，也就是我们大家一定要记住，在练习的过程中呢，我们要去找一下我们在跳音的这个位置到底这个面积有多大。那么渐渐的从低声区到高声区以后呢，我们就不能是同一个面积在跳动了。也就是说，越到高声区，我们越要把我们整个的一个受力面积缩小。这样的话，我们在跳高声区的时候呢，就会跳得比较轻盈，比较自如了。不然的话，就会产生很笨拙的一种状态。好，我们慢慢的在我们的练声曲中，慢慢大家就可以发现到。